处理呢，简单，我们把它分为所谓的中低强度的跟高阶强度的。中低强度的提供呢，那就嘛就擦来擦去，擦点蓝雨黑了哈，得用罐头，用那罐头蒸的，用罐头装的那些，我们叫做中低强度的核废料。黑的提供你的营运的过程上感染到的，比如你的这几块一块核反应炉里面带几的是有些衣服啦、手套啦、钉钉这物件。啊，像那些做医疗用的呀、啊，那个产生的一块所谓的不是很强的核种啊，不是很强的、啊、量不多，而且呢，我说强度不多了、啊、而且它的半衰期比较短，比较快啊，快也要好几十年了、啊，就是可能几十年啊，或者上百年，可能就可以把它分，就是慢慢的减少掉，所以它的影响不是那么大。那些叫做中低强度核废料，今麦肯迪蓝屿，啊，高今麦刚答应人家说2015年一定签，去年就要签走了，甚至早些答应更早，到现在还是签不走，因为找不到任何一个地方可以放这些核废料，高今麦隔离差，隔阿无当该管，啊，咱搁一个搁大个问题，就是高阶核废料，就是咱今麦伫电厂内面用过遐燃料棒。今麦给引到什么程度呢？核一、核二厂引到什么程度？引到吼，他们宣布说明年可能核电厂就要停下来了，不能再发电了。为什么你知道吗？核一、核二不能再发了，因为他用过了燃料棒晃在那个厂区里面，已经晃到没了，晃到没有地方再晃。台湾的核电厂的问题，其实我个功力嘛，刚刚哦，听下做声，然后写感恩代志。那我讲一些我自己的经验哈，这个是。那个，我们台湾最漂亮的海岸，没有之一，就是最漂亮的海岸。对我来讲，这个地方是阿朗伊古道的。如果你从屏东这边过去的尾端，或者是你从台东过去这边的起头，我在这里听到台湾的心跳声。这个我没办法放给大家听，你就自己亲自去听，因为那里就是鹅卵石的太平洋的海岸。那海浪过来哈，太平洋海浪过来，它就会听到砰砰砰啊，那个就是台湾的心跳声。这个地方我去过，金能沙溪溪贵溪改，每次去都没有人，就只有我们去的那一批人啊。有一次我跟徐兰香去，两个人在那边吃便当，他煮的便当很好吃啊。那我就一群鸟候鸟飞过去，台湾最棒的地方要放核废料。如果他们说，如果从蓝屿放出来，就要放来这里。啊，那这里是不是临时的？他们说是临时的，说是低阶的，可是以后就变成长期的，就变成高放射的。这是一个非常愚蠢的事情了、啊、哈。那这个是蓝屿的核废厂，都是低阶而已啦哈。那你可以看，它都是这样子，非常的都弄烂去呀。然后吊挂的时候是用。用保安的吊啦，可是这是在蓝屿哦，可是在台湾本岛的低阶核废料，在核二厂的都吹冷气啦，吹冷气是比喻啦，就是空调管制负压
管的希望做到滴水不漏，可是蓝雨是几乎露天存放，虽然它有加盖子，那个盖子都烂掉了，啊，定期去翻修这样子，啊，翻的时候就核种就放出来。那这个其实蓝雨的核废厂已经20年没有新的核废料放进去了，那台湾的核电厂还在运作啊，所以其实蓝雨的核废料跟台湾核电厂的运转是没有任何关系的，是应该把蓝雨核废料迁出来，台湾核电厂还是照常运作。那这些核废料其实就先暂时放在核电厂里面都还 OK 的，都不用再去做一个新的地方来堆这些东西。可是台电就一直要说，如果没有新的最终的储存厂，蓝雨的核废料就搬不出来，这都还骗的。好，好，我也不反对说啊，你如果你是永和的，我不会觉得说你是，罪该万死啦，啊，因为你就是那是你自己的自由意念，哦，在我们台湾民主来讲，这是我们的价值。为什么生活在台湾就是好处就在这边？可是反核跟永和绝对不是用数据可以来决定说啊，我告诉你这些数据以后，然后你就可以永和了。因为台湾很需要电，因为台湾很需要什么东西，哦，经济发展啊，需要 GDP 啊，哦，啊，所以你就是大家要永和，哦，啊，我们反核人说啊，因为我很怕核爆，他告诉你不会核爆啊之类的，哦，所以永和跟反核绝对不是用数据或用一般的正常的判断可以去决定说到底要永和还是要反核，啊，所以以我们现在来讲，就是说像我个人就是坚决的反核。为什么？因为我觉得核能这个东西一旦发生事故，我们没有办法控制，哦，那刚才其实那个高清南高大哥他讲了一个很好的，哦，他就说他跟在场那我们的比较年轻的哈，哦，年轻人他跟你们道歉。为什么？因为当初他们就是反核是他们没有反成功，所以呢才让后面，哦，像前几年大家反核是反的那么辛苦，哦，因为他们没有成功，所以下一代要做。那相对的也是一样啊，我们这一代如果没有把核能废掉，我们也是要留给下一代去处理将来的核能核废料的问题。那核废料更困难了，因为核废料到目前为止全世界还没有一个国家说我可以很简单的跟你保证我这个核废料我是可以处理的，哦，目前还没有，也没有任何这种技术。冲绳不要只去海边了，你有机会去他们的那个地方叫，应该是有点像他们的听知识的就是他们的那个各个厅的办公室，行政区的办公室，啊，通常这些厅里面都会有一个什么非核平和宣言的这个宣誓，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非常好的，就是说他们的政府啊，因为经过了过去战争的苦难。也尝到了这些核能的这些非常非常不好的影响，那他们的政府愿意挺身而出，啊，就是有这样的宣告。那我必须要说，反对核电啊，或者是反对核能啊，或者是甚至是反对核武，它其实就是反对一个独裁啊。我们过去台湾经历的那一段非常非常不正义的期间，所以我们现在所主张的一个能源价值，不只是对于能源的发展，国家的发展，更是对于一个社会的一个转型正义的一个主张。那这个反核的活动，主要是来感谢能胜心这一群年轻人啊，非常不简单啊。他们本身都有事情啊，有在念书，有在工作啊，但是呢，为了自己的家园，能够发起这样的活动，我觉得很值得钦佩，也很值得鼓励啊。那第二个，我是以具体的行动，代表台南市市民来支持非核家园这样的立场。我在担任立法委员的时候，也曾经跟赖静玲委员共同制定环境基本法，那其中就把非核家园的理念放在法律条文里面。那第三个呢，未来要走向非核家园，因为蔡英文总统已经当选了，他的主要政见就是非核家园。那未来我们会政府方面会来推动。但是也希望企业界、绿能产业的企业界能够支持，那民众也要支持，尤其民众的节能减电、节能减碳啊，然后呢，响应绿能这个新的政策，我相信这样非核家园才有办法越
啊，越推动越成功。老话一句，希望明年我们不用再为了核电烦恼，然后也不用再为了核电办活动，我们可以安心的在这块土地上过生活。谢谢大家，谢谢。爱这片土地，爱到入骨，对大家，爱这片土要爱到入骨哦。那等下大家，那全体废核之工，谢谢大家，我们鞠躬。好的，我们也谢谢。